5、6、7、8，1、2、3、4、5、6、7、8，1、2、3、4、5、6、7、8，1、2、3、4、5、6、7、8。好，咱们这一次为大家带来的教学是咱们 Stray Kids 的一首新歌 Kiss 143。最开始啊，咱们学最中间 solo 位的中心位 C 位的人的动作，然后一开始其实大部分人的动作都是一样的，只不过中间这个人他们是把右脚往右前方稍微放出去一点，其他所有人都是正直的去站着跑。两个手啊，比作手枪的样子，食指和你的中指叠到一起，大拇指伸出来，然后交叉在你的胸口前面，然后紧接着咱们后面第一个动作啊，第一拍掠过去以后，第二拍的时候，所有人一起，先是把你的两个手的小臂往下伸展到大臂往上抬平的这样一个程度，然后紧接着反方向把你的小臂向上抬高，然后你的身体一定有一个往下浮下去，然后再抬起来的这样一个感觉。OK， 这样5、6、7、8，1、2、3、4，然后第5拍的时候啊，这块每个人都找自己不一样的位置，然后比如说咱们学的最中间 C 位的这个同学，他是直接移动到舞台的最右侧，然后其他所有人找到自己相应的位置，然后紧接着啊，咱们在下一个八拍这一个八拍的第7拍的时候，每个人定格的 pose 的动作全都是不一样的，就是高低各不同啊，远近高低各不同，从右到左依次是一个流水作业的流水线式的越来越高的这样一个感觉，然后紧接着咱们这个队形是从右边向左后方一个旋转到左前方，然后紧接着还有两个准备 solo 的人，一个在队伍包裹着的前方，还有一个后方 ，OK 这样的一个状态啊，到时候大家去看一看就明白了，很简单的一个队形。然后紧接着呢是咱们左前方两个人，他们互相有一些小小的配合动作。咱们这个地方主要就给大家讲解最右侧，继续给大家说之前 C 位这个人的动作了。咱们1、2、3、4，然后5、6，第7拍的时候，咱们学最右侧的这个人的动作是右膝跪地，右手抬到左侧来就可以了。紧接着咱们等下一个拍，1、2、3，第4拍的时候，这块不管你是之前做的是哪个人的动作，不管你身体的抬有多高，都是从第4拍，咱们两个手往上送一下以后，然后咱们把一条腿拖到另外一条腿的位置，紧接着咱们直接走下一个队形的位置就好了。OK， 是这样的一个节奏啊。这样1、2、3、4、5、6、7，第7拍的时候，这个地方也是啊，我还是学习最右前方人的动作，这样大家不容易弄混。然后这块他应该是单膝跪地 ，OK， 这样的一个感觉啊。最右前方、左前方也是单膝跪地，后面依次的也是慢慢抬高的这样一个状态，但是所有人动作是一样的。第7拍的时候，所有人的顺序啊都是右上左下，右手小臂向上开始旋转，左手从下往上。交换一下方向，最后左手叠在右手上面，然后一开始不用那么稳啊，不用说右手非得叠到左手上面之后，然后再去转一个圈，是直接开始转就可以了。OK， 然后第7拍，然后八大拍的时候，所有人也是冲的方向不一样，但是手的话都是打起来放下去，你的身体也是跟着一起有一个抬头点头的动作。紧接着后面跟着每一个歌词的那个鼓点一起啊，4下左下左上右上右下，第5拍的时候。所有人一起从下往上一个反向的位置站起来就可以了。6、7，空2拍找到自己下一个队形的位置。紧接着8大的时候，注意啊，咱们进入下一段的之前的这一块衔接的动作。8大动作其实也很简单，但是大家要把这个顺序搞明白。一定是右手往左下方砍，左手往上接住右手，然后同时踩的是你的左脚，反方向，两个手岔开斜下方的时候，右脚再垫一步。紧接着咱们跟着后面的动作去做就好了。OK， 后面的动作咱们下一段继续给大家做讲解。好，那咱们第一段内容就是这么多。如果大家需要后续的教学的话，请大家扫描左下方的2维码进店进行购买。